欢迎收看《野人7号部落》。我的生活重心已经完全被这个村落占据。那你也知道，我每次很卖力在录嘛。我是说，可不能就是以后都绑这一只？不是，我觉得现在的感觉很像在那个游览车上面，导游在讲话，还准备道具。昨天的行程我跟大家报告一下。前天开始，我就先录了《野人7号部落》，录完之后晚上又去录了一集《野人7号部落》，隔天早上录布药的一日系列，今天又在录《野人7号部落》，喉咙有点就是不太能够负荷了。但是我就是因为觉得好玩，人生真的是不能白活。你有没有觉得就是你的年龄好我一直都是在倒着走，我还年轻，好不好？给我一杯酒，再给。现在呢，要跟大家宣布一件事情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是村长，柯基是副村长，那你们都一定很好奇，后面这个女生是谁？在这边宣布，她是野人7号部落的公主。耶！嗨，大家，我叫潘潘。公主通常不一定都是长得最漂亮的，但是潘潘很可爱，所以我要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她就是公主。公主顾名思义就是村长的女儿，所以她是我女儿。副村长柯基，你还没娶走，你不管怎样都要通过我的同意。失恋吧？对，今天这次就是失恋。没有，你会失恋很久。以前呢，我们在录野人7号部落的时候，有时候他们两个吵架的时候，头心情不好，偷哭哭，跟情侣出来就是会这样。还听那么悲伤的歌，现在我算是有一个身份哦。以后你们吵架，我就会去介入哦。我干嘛？吵什么啊？来，爸爸听听看啊。但你要注意哦，你下次不要说什么，干嘛？我女儿得到你是不是不把她嫁给你了哦？我也不要了啦，这个部落我也不要了啦，直接把它毁了，对，把它烧了。你会这种状态吗？我会做。我觉得会，才不会。我觉得会。我觉得也一定会。现在怎样？以为自己做节目做久了，干嘛？想要开场做30分钟哦？今天绝对是给你全新的视觉享受，虽然说每一集都是，但是呢，这一集我们自己都非常期待，因为我们现在要前往宜兰。我们今天跟我们的 GoPro 好朋友弹药库，这一次呢就特别的跟他们协调说，可不可以开一些 Off-road 的车子、越野摩托车，我们直接越野一波，去山里面，去温泉，直接尬进河床、尬进溪谷、尬进山谷。弹药库老板，接完 GoPro 的人都一定认识他，长得很像统神啊。他上班不上班，整天在那边想这一次的旅程，他要好好的搞，因为他觉得他不能丢脸。身为一个开 GoPro 经销商的老板，他不能就是在这边绕苦。怎么会一个开这么大的店，输给我跟柯基两个人，永远都只拿着一个 GoPro 在拍节目？你真的很期待，真的蛮期待的。我为什么一直要拿麦克风？原因就是因为我怕我等一下又太兴奋，那么尖叫，所以我就一定要弄这个。而且等一下如果我在尖叫的时候，我就会把 echo 打开，没有 echo 的叫声啊，好像没什么立体感。那如果说这样好了，那我们现在直接出发去宜兰。等一下有什么好玩的影片、好玩的过程，绝对会拍给大家看。都觉得说影片很跳了，对，就是怎么跳？我跳着说，我跳着录，我跳着拍。来，哇！统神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背你啊！我说干嘛？最近不打电动，来那边来玩凹道的，身好高哦。干嘛？你上去看看。这个后车架的部分，这个人呢最新的村民，但其实他不是最近才加入哦，他是一直都在保护我们这个部落，我们很多的一些设备的提供都是他默默的付出，柱子，他是那根柱子，他是神木，很早就插在那。然后我们现在在下那个后车架，需要一个停车格连停车都要这么麻烦，就代表我们这一次到底有多麻烦，我完全没有骑过这种。我也没有，第一次骑我们就要去石头，大颗小颗，有没有？知道献一首歌给你。天长地久，只是随便说说，你爱我哪一边？胯下拉伤，来，起不？拉伤，你看这个轮子，巧克力胎哇，真的很这屌多深啊！至少有一快半截，1公分半，我真的是第一次哎！这部影片到现在已经都快10分钟了。飞，我爱你，我爱你在心口难开。你会骑吗？会啊。那他是要骑的，他只会骑的啦。哦。
哎，已经全部武装了。为什么你一般的裤子长这样？这是我们就是重机的那个护具滑裤。所以你会骑哦？介绍一下，您叫？我叫 AB，感觉看起来就是很会骑。看起来不会骑，就是说他装备看起来很会骑，因为他至少是感觉看起来是个漂亮妹妹。但你觉得你骑很猛吗？重机还可以。然后大家一起点口令。哎，现在就这样，好开心，点了，看 kill。然后轮子永远都只有一颗在地上这样。哎，真的好屌哦，好期待哦，真的很期待哎。会很危险吗？要看水的状况，如果最近太阳很大，然后水都干了的话，会很多青苔，青苔石头就会滑。所以滑倒是很家常便饭。你要懂得怎么丢车、跳车。丢车，你舍得丢那个车？摔不坏的，越摔就是好在这个地方。如果说我这样子，然后又倒掉的时候，它的 N 当中这样，炸。你要穿铁鞋。所以真的会。对啊，我跟你讲，压过好几次啊。铁鞋在哪里？铁鞋在车上，要看吗？要穿铁鞋。铁靴，然后穿到铁做的。它就是里面有，就是防烫就对了啦。对，就是你被车子压倒或干嘛，其实都完全没感觉。我们骑过啊，我挡车我会啊。确定这个行程我是可以成立的吗？如果说刚刚前面我们录了半小时，然后就最后我们不能骑，就是我们在压档，我们就是来看的，我们在压档案，压档案。对，很有机会我们不会骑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这边罗赖把那边转来转去？没有，这是在行程之内了。这行程之内，这也是一个过程。对，就跟你讲说，你们有时候看到就是光鲜亮丽的那一面的时候，或是很帅的那一面的时候，其实背后都是这样。那种美丽的背后都是长这样。到时候拍的画面一定很帅，前面预告你们都看过几秒，对不对？不是怕屁看屁不怕，对。但是背后就是这么的辛苦。像你看这些人都好像就是家爸爸也长这样，给他穿上那种劲装，有没有 ？AB 真的是，你应该在越野车界蛮有名气的吧？一定。应该还好。我觉得应该蛮有名气，因为长得漂亮。才刚开始玩。大家都想跟他拍照。我想先拍一下，1、2、3，拍一张，再一张。好 ，OK。这3张照片会是我未来看到她突然整个变那种越野车女神的时候，我就会说，哎，我刚拍过照。对，而且你以后就是认识车界的人说，哎，你认识 AB 吗？认识吗？哦，我知道，我超喜欢他的。对。然后我说，你看一下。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 ，Benny。你们可能觉得说怎么会感觉神似，然后又觉得好像不熟，可是又觉得好像很熟。除了他像统神之外，大家有没有看过那个娄俊硕的 MV Colorful？ 拜托别放 Colorful Color， 相信大家都一定看过娄俊硕，我学弟，好不好 ？Colorful， 希望娄俊硕有一天也可以来跟我们野一下。他那天有跟我讲啊，对啊，他有留言啊，他有说希望来野一下。但你是凹豆吗？你不是偶像歌吗？偶像可以坐在这种地方吗？可以吗？好酷哦！哦，原来这个是这样子的。想说他们在装什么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怎么弄？搞不好吓我一跳，因为我刚刚以为是他是要这样子绑，我刚刚也以为是这样。对啊，好期待这一集。OK，check it out。Bravo！ 同神好了没啦？Let's go。可以吗？确定可以？没问题。好啦，好样，他真的很紧张。现在大家只要听到野人7号部落要来，他们就会想要准备最好的，他们就会跟其他集比。我们其他集有一个是阿良嘛，浪花蟹抓不到嘛。一定有，相信我。真的吗？认真的，我认真。好像又没人，我又被打散了。所以大家就会往他死里打。现在他目前是最烂的，现在目前评分是我们的村民最烂的。一个村在这边，大家看，一个村在这边。村长家跟副村长家在这边，阿良的家在这边，他就在外面最远的，走那个就是路口那个地方，对，通报的那个。因为他太呛了嘛，他说啊，我们这里随便都有浪花蟹啊，就一直都抓不到，然后饵一直被冲掉，然后所以其他集就会说我不能输。他第一集入境的时候，然后还讲不出话，阿良，就跟 Benny 一样。哎，统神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来，这是我们的车队，好不好？看一下，我们即将去宜兰的山上。度过2天1夜，等一下你会觉得说为什么要这么大的轮子？因为等一下溪水会在这边。猛的哦，好，走，出发喽！帅的啦！
已经抵达太平山的山下，经过了舟车劳顿，现在他们车发动了，超帅。我们在土场车站，然后现在有没有听到那个引擎的声音？他们现在在试车，可能让车子热一下。等一下我们到了车窗口的时候，就会这样骑进去，然后车也会就直接开进去。我们现在去哪里 ？Benny， 天狗喷泉，然后我们去开车去。当然不是啊，没那么简单，骑2轮的。骑摩托车啊！哎，那我刚刚看那个真的超高的，我不会跌倒吧？保护要做好，刚刚被跌倒不会痛啊。好，那穿装备这么专业，我也是随便来玩一下。冲上去就跟打石膏是一样的状态。那不就超累加了？护具，我先去拿护具。爬车护具，我会被死掉。我们还穿拖鞋，要那么随便来？穿护具吗？我怎么会有护具？我们只有拖鞋。那我这给你穿。突然觉得说有点被照顾的感觉。好爽。等一下也是要去经历一个我没有接触过的领域，只有凡事都这样，都有第一次，不要觉得丢脸。女生那么厉害，我一个男生哎，第一次啊，有什么关系？有什么关系？就学习的心。哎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圣诞老公公，这为什么要穿这个丝袜？我其实开始慢慢有点紧张了。哎，会紧张哦，真的会紧张。女杀手，你整个戴上安全帽之后，完全不一样的人，气势不一样。刚刚一下车他就，我先去看一下，然后就通报说这边怎样over。我觉得我要戴上安全帽。你会站着骑吗？骑车？他是在你会不会的意思，还是说你会不会？他是哪种口气 ？Kid， 你会不会站着骑？会吗？你会吗？哎 ，Kid， 你会站着骑吗？你等一下会站着骑吗？这样。第二种，哎，你现在很像那个我们玩 CS 里面那个歹徒。Fire in the hole。在河床上面骑，那个石头会很跳。那如果你坐在上面的话，你人会一直跟着弹。要半蹲。那我哎，我会不会这样子啊？这样弹，然后就跑到那个石膏上去。我觉得很恐怖哎，我老实讲。好啦，凡事都有第一次，第一次骑小心一点，好不好？不是盔甲，钢铁人的盔甲要上了。这是全副武装哎！他们竟然派出了2个女骑士跟我骑，我相信他们应该也不是省油的灯。等一下要用一个就是初学者的初心的那种心情，你们就不要笑我，拜托，就是给点适时的一点鼓励这样子。好 ，OK， 走吧。哎，那你躺在这边干嘛？啊！你躺在这边干嘛？欢迎收看猎人7号部落训练的第7次。一大早的就先躺在这个瑜伽垫上，为了让俊教练知道我认真的这个态度。躺着是很认真吗？对，等一下要来。为什么台北市有这么多漂亮的健身房？因为以前我们可能要约一个女生，我们都约她去唱歌啊、喝酒。现在没有，现在都约运动完全年轻人哦，都会走出户外。而且我们有讲过，就是运动不是大家会分泌脑内啡，运动完2个都开心，笑起来了。你长得这么丑，然后大家，我跟你讲，等一下呢，俊教练已经在准备了，我们等一下来隆重欢迎我们的俊教练。昨天开心到睡不着觉，想起俊教练的训练，做梦都会笑，就是有一种很想念的感觉。对，很想念。感伤，我们的训练快要结束，我们可以加课吗？加课，加起来，这一辈子我都上你课。哎呦，好啦，教练，我们今天要上什么课？我们今天要做慢速控制，它是有一点比较低的强度，但是也是适合说大家可以带着妈妈一起来。妈妈其实早上的这段时间，她是很忙的，很伟大的，但妈妈是闲不下来的。我们真的就只有 running 那一次有痛苦的，后面都是那种笑笑的。真的不要再找吴教练了，我真的希望就这辈子再也不要看到他。OK 啦，就开始来训练了哦。这个慢速控制呢，基本上它会有一些动作是吃平衡，所以我们会有单脚的站立。但如果今天在家里手可以扶着柜子也是可以的。然后我先从简单开始，斜侧方面向镜子，然后把你的左脚踩稳，左脚脚先朝前，然后慢慢的把你的左脚踩，右脚往后轻点，手的位置放骨盆，身体往前倒，停在这边，然后再慢慢的用左脚推地板站起来上。好，来喽，可以的话用你的右脚的脚趾头轻轻的点就好，下。往前轻点，左边膝盖微弯，右边的脚是轻轻的踩哦，轻轻的踩，再回，走一下，停在这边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左脚踩，右脚往上抬，左脚扎稳地板，右脚轻轻的离开，好，再回来，对，走下，左边膝盖弯，左脚踩着。一定会说我是俊教练的学生，手可以打开，我要让俊教练再回来，收我的学生非常的那个。还记得那2000块吗？记得。2000块。对，脚尖跟脚跟都踩住各一。上教练的课，脚下到处都是钱。
看一下吧。你也是晃在那边没有啊看什么？没有可以打，可以打。好，最后一个回。好，接下来一样，坐着面向镜子，两只脚踩，然后手的位置很自然的放在你身体的后方，手指头指向自己。先感觉到你的双手推地，把你的身体带起来，用你的双手推的力量把身体撑起来，吐气上推。好，继续回来，走，吐气上推，整个身体一起上来。好，再回来。我们会把重量放在一只手，吐气上推，左手压紧，右手离开，大拇指指向自己，左手推地板，屁股推高高高高。停在这边，往上推，再往上推，再往上推。好，再回来下，好，停住。如果你真的觉得太辛苦，你可以躺下来，然后就做把屁股推高就好了。但你也可以选择手的力量用力推，然后单边的手离开，大拇指指向自己就好。因为很多妈妈会一直说啊，这些掰掰手啊，他们做伏地挺身是难的，但实际上这个动作是简单的，而且看电视、休息、广告的时候就可以做，它就很简单，屁股不用自己动哦，所以它是用你的双手推，这样，所以你的腋下这一段会塞进去，对。好 ，OK。我觉得教练教的是真的跟很多教练教的不一样。我觉得，比如说有人是说把动作做出来，可是你是知道说做这动作到底是为了什么，所以才告诉你说是用手这个力量而已，所以会用到你想要训练我们的一些地方。对，就是出力的点的位置。我只有感受到这个感觉。重点是用到对的力气。对，因为你看，比如说这个动作，大家都知道，都做得出来。可是刚刚的小细节就是，它不是用屁股提起来，用身体，就是那个力量真的就用到不一样的地方。小动作可是还是会累。可以的话，就是开始暖完身之后就有一点点强度了。我们站起来。站起来了，手的位置啊，可以就是交叠放在你的肩膀上，然后左脚踩稳，右脚抬起来，膝盖的目标就只有一个，叫做脚跟，膝盖去找后面的脚跟，下，顶住，找脚跟，不用落地，不用落地，好，手打开，手放这边，十指交扣，放在身前，好，左脚推地板，直接收脚站起来，对，用你的前面脚推，再一次哦，下，膝盖找脚跟，脚跟不在这里哦，脚跟再近一点点，好，左脚推上。哇，对，就这样。超有感，超有感，超有感。站起来的时候，我们不是单纯站起来，而是只用左脚往前推。这都跟我们平常运动的习惯完全不一样。因为像我这种很靠蛮力的那种，就会这样子这样撑起来。可是教练给我们讲都是有一种是反作用力的方式，反而你是去踢地板，对，这样起来，就 focus 在某一个位置，然后去做。对，这真的很棒哎！我在讲真的啦。来，十指交扣，翻右脚，右脚踩，左脚膝盖去找脚跟哦。我知道站前面示范给你看。你们是跳排舞有没有？完全被训练到。接下来这个动作我把它两个加在一起，一个是推地板起来，然后一个是膝盖往前。膝盖往前，有些人髋关节活动角度很小，所以老人怕跌，就是因为他没办法跨出那一步，所以髋抬力量很重要。教练想问一下，这个如果妈妈在家里要用这个 NPC 的这个 APP 做的话，她是在搜寻到哪一个项目？从浏览进去搜寻，然后直接打慢速控制，慢速控制，直接按住。下面就有很多动作。它还可以摄取哦。对，然后每点一个，它里面都会先示范给你看，它会先教你怎么做。好，各位，这个 NPC APP 我们想到真的是已经7、8个礼拜了，所以你还不在下载的话，真不行的，还不动起来。接下来是综合的动作。对，综合，把你的身体推起来。好，挺住喽。左边的脚膝盖去找你的手，往前，没关系，碰不到没关系，碰不到没关系。对，好，再回来，好，直接趴着下，再吐气推，手肘尽量夹进来，靠近自己。好，来喽，膝盖去找到手，碰，胸往下弯，好，推起来，回，右脚走，再一次往下弯，好，回 ，OK。很轻松吗？但是这是儿子版的，这个动作 OK 吗？可以。好，我觉得有点痛。最后一个肚子，很多人妈妈都会觉得说啊，我现在到了一个喝空气也会胖的年纪啦。我妈10年前就说她要减肥了，然后现在还是很肥。肚子是最难受，但是其实一直做仰卧起坐啊，它并不是唯一的办法。其实你只要坐正就好了。
所以我们膝盖皮这边是软的，可以看看，应该没事吧？这样有一点粗糙。好了，站正面，手的位置扣着你的西瓜，不是西瓜皮。西瓜，扣着你的西瓜。每个人都有一个西瓜。膝盖皮，手的位置抓住你的膝盖，然后把膝盖皮往下收进去。所以在往下刷的时候，你会有个夹的力量，往下夹的力量，夹住，所以背就是紧的了。然后再来把你的手肘夹进来，抓下来夹着，所以你会感觉到后背是紧的。我拔不开你的手，我拔不开，hold 住5秒，对。所以用到的力量是背侧的力量。如果可以，慢慢的身体往后倒，让你的脚自然离开。你们成功哦！你们已经做了很难的姿势了。下巴放松，不要紧致上下巴，对，放松就好了。好，停住喽。然后慢慢的一直夹住你的背部，夹住你的背之后，慢慢的手一点点离开，到完全离开，一直夹紧，然后到你的两脚慢慢的往前延伸，拉到最长，背一直夹紧哦，停住，膝盖夹紧，两脚并5秒，吐气4、3，两边腋下夹紧，手肘表3、2、1，好休息。哦，哇！因为很多人在做这个动作，他会为了想要离开而离开，那离开就变这样。对，实际上是我们身体的力量，你只要坐正就好。教练，这个往下压的这个目的是为什么？先锁住我们的背，先稳定我们的背，因为其实我说背部也是核心的一块。往下刷，直接被锁住了。直接锁住，因为它有线嘛，它可以滑动，但是它是有线的。对。锁住，然后这边就用力了，然后再来绞进去，手都绞进去。怎么知道是发明这些东西啊？对，很屌哎，很厉害哎。背就不会自己就拱。对对对。就讲老半天说你背锁住，怎样锁？你就像膝盖皮往下拉就好了。背就锁住嘞，这不会完全不会拱起来。你可以帮我解锁吗？我没事，对不起。可以了，有要继续吗？没了。哦，没了，耶！没了。今天结束了。啊，我觉得刚刚的教练讲的，我觉得就像我们上次每一次在说的，就是 NDC 的 APP 里面全部都有。但因为我们想要加强跟更快速的达到这个效果，所以我们配合教练一起来学习。然后，但是呢，这些动作 APP 里面全部都有。我觉得不要说马上就是每天都运动，我觉得你可以先试着喜欢运动这件事。大家会认为运动这件事情就只有一直不需要跟仰卧就很累这样，就只有这几个动作，所以里面有非常多的资料库、动作资料库，你也可以进去挑你自己喜欢的，就挑一个课表打开，就做3个、5个就好。太累了，或想要接电话，你就按暂停，按人性化也没关系，这样。对，不是不想做的。不行，该做的还是要做。对，把它做完。我知道我人生中最需要的教练，对，就是你。没有，我觉得是你。但是当然，我觉得就是 app 很重要。但是我觉得，就像有些人他是力求说我要练超壮，那就是找不同的教练去训练。OK 啊，我觉得今天这一集算是温馨，然后而且又快乐。等一下有事吗？要不要去吃早餐？运动前要先吃早餐。早餐是一定要吃，但是如果你真的排一个强度比较高的训练的话，你可能或许就吃一点点就好，因为怕等一下不舒服。但是前面一定要吃东西，前后都要吃，运动后的吃才是最重要的。所谓的补给，就是在运动后，尽量是以最原始食物啦。因为如果我们吃太多加工食品，我们身体就要帮你分解到那些。今天训练到了尾声，我们观众跟我们都很期待，今天我们会有合体技。有。这是比较是属于慢速控制，所以这个动作也是很多控制，然后会需要很慢的。它其实上去它有点像是一个女神的状态，对，站在我的这边，面向那边，然后等一下我会抓住你的脚，然后慢慢的你躺下来，慢慢的往后仰。等一下我会用脚把你的身体推上去，然后我手会抓住你的脚，手很自然打开就好。可以把你的单脚膝盖往上抬起来，这 hold 住就停着，两手很自然打开。然后这时候拍照应该都很漂亮。OK， 好，慢慢下来，好，脚踩，慢慢下来，吹。超晕的，这个也是那种很梦幻的女生会喜欢的。可能有。等一下慢慢的，脚在地，膝盖弯，平躺，不担心。好，来喽，脚的位置往这边方向走，手打开，好，慢慢的哦，脚伸直，停住喽，不急，好吗？好了。这动作比较简单啦。这动作比较简单。蛮简单，但是很累。很累，这也是瑜伽一种吗？它其实是双人瑜伽。再次的提醒大
大家安全，所以一定要在3个人以上，所以要互相的去介护一下，就像我们潜水一样。好，今天谢谢教练，我们很开心。我们如果2个人要练的时候，因为差第3个人嘛，你就等待教练来帮。教练，我们今天想要双人瑜伽。没有，旁边有另外一个重的包。没有，他们不懂啊，他们姿势要标准啊。没错。好啦，拜拜，拜拜拜拜。他刚关心我，他刚刚假借在关掉的时候关心我。哎，你要不要擦点乳液啊？你的鼻子都干的，证明他一直在看我的脸。哎呦，教练，不是太明显，专业的教练，脱皮了。身为专业一直在看我的体态，怎么会看我这种俊俏的脸庞？你有带乳液吗？我带。看，早就准备好，为你而带，为我带，因为我其实长期来说就是都是在脱皮的状态，然后他就知道，所以他昨天晚上跟我一样，我是在分享他的 IG， 他是在想着我说怎么照顾我。他真的想着博士那个脸好像在脱皮。一点点就好。保湿，哎，这个有一个花香哎，一点点，额头。好了，可以。